2024年最美的烟花测评。大家好，我是团长，今天晚上给大家带来5款最新的烟花，比我之前放的都好看。来，咱啥也不说了，前方高能，第一款日照金山。一个字，绝了，是不是？第二个更美，可以说是浪漫之极，叫做蓝色多。第3个给你们带来一个惊叹号。到第4个更牛啊，听名字就很霸气，叫做定王台。来，别眨眼，全程高。
个花魁，也是最后一个。哇，山兄弟们这个，哇！烟花虽美，只是瞬息的，就像生活中的美好，需要我们及时的把握，珍惜当下。2024年，祝大家心想事成。